有，Yes sir. You see 的歌跟我一起那个吗？Sorry, I don't understand. Come with me 那个歌啊，You see 吗？Come with me 啊，Come with me 的那个歌啊。我到这儿很久了。你发什么神经？你怎么能那样丢下我呢？我不会开车啊，要是没有车经过，我怎么办呢？对不起，我是混蛋，我是烂人，我是白痴。我跟你说不确定，因为我真的不知道那是种什么样的感觉。我只知道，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他妈超幸福的。但你说要分开，然后消失不见的时候，我他妈超难过的。这就是传说中的爱吗？你怎么能爱我呢？我们甚至还不认识彼此，我的名字你都不知道呢。你说的对，我不认识你，但我认识一个人，一个喝下一生百事的人。我开摩托车载他的时候，他总会睡着。他喝醉的时候，会下腰做拱桥。我知道，如果我继续跟他在一起，我肯定会一辈子倒霉下去，没有翻身之日。但你知道吗？我还是希望每天见到他。那个人是你吧？怎么了？哭得好像有人死了一样。你还不是？抱抱好吗？没人阻止你啊。